我最近呢买到一个这个小盒子啊，这不是用来求婚用的，不是用来求婚用的。这个盒子呢里面有一个绿色的小盒子，盒子里面呢有一个红色的小球，哦，有一个红色的小球。那起先呢，我也觉得呢没有什么奇怪的啦，这个盒子里面有小球有什么关系呢？可是有一天呢，我把球呢不小心放错了，放到红色的盒子里面去了。于是呢，我收错顺序了，收错顺序了。但是呢，很神奇的，它竟然呢可以塞得回去。所以呢，我就觉得很奇怪，为什么呢？球只要跑到别的盒子就可以塞得回去呢？于是呢，我决定呢，把这个球呢拿出来，把这个球拿出来，先放一边哦。我想说呢，如果没有这个红色的球的话，应该就不会影响吧？应该不是球的问题吧？所以呢，我就把这个盒子呢再装回去。好，装回去以后呢，还是可以嘛，所以根本就不是这个球的问题啊，对啊。于是呢，我就很高兴的呢，要把这个盒子打开。结果呢，正当很高兴的时候，发现呢，里面为什么会有红色的球呢？所以呢，这个球应该会影响它的这个大变小吧。所以我呢不死心，我决定要再实验看看。这个没有球嘛，那我应该可以呢放回去，应该也是没有问题的吧。所以呢，一定跟球没关系，一定跟球没关系。所以呢，我很高兴的呢就把盒子打开了。没有，怎么还是有球啊？所以呢，我知道嘛，把球呢就乖乖的就放回盒子里面呢，这个以后呢再拿来做表演。但是这颗球怎么办呢？其实呢，它也不是一颗球，因为呢，它根本就是一个方块。好，谢谢大家。